志诚守信，合作共赢。阿特布瑞以精益求精的追求与科技赋能的实力，助力企业发展新未来。阿特布瑞坐落于河北省秦皇岛市开发区朝阳湖路20号，是一家集研发、生产、销售于一体的专精特新企业。我们深耕振动给料机领域，自主研发的阿特布瑞品牌振动给料机，应用于锂电、烟草、硅材料、军工、航天等高精尖领域，以及矿山、建材、环保、玻璃、化工、橡胶、食品、制药等传统行业。公司汇聚100余位精英，组建营销部、项目部、拓研部、生产部、品控部5大核心团队，以专业与激情为客户提供定制化解决方案，以扎实的技术功底与创新思维赢得客户信赖。我们致力拓宽产品应用领域，生产与品控均以标准化流程和严苛管理，确保每一台设备品质如一。为保证生产的有序进行，提高生产效率，库管根据生产计划，在占地面积2000平方米的多功能仓库中，按时按量地将原材料配送到生产线上。生产车间内6大核心区彰显制造实力。激光下料区12000瓦光纤激光切割机，年处理板材数千吨，灵活应对市势与批量需求。钣金组焊区10年经验匠人，专攻各种高难度材质。配件机加区高精度扭力工具与24小时静置校准工艺，确保装配零缺陷。组装调试区各类零部件在此精准对接，有序组合，最终蜕变为完整产品。成品区每台设备配备唯一身份二维码，焊工钢印全程可追溯。研发实验区每台设备出厂前均进行测试检验，保证产品质量。公司拓研部在众多实验和行业应用中，积累了上千种物料的料性数据和100余种不同目的的输送应用设计经验。根据数据库，我们能对各种工况和物料提供给客户成熟的解决方案。我们始终明白，产品在极端环境下的稳定、可靠的性能表现是您最关注的，而这也正是我们坚持生产高品质设备的动力。上百项专利见证创新之力，国家高新技术企业、专精特新中小企业等荣誉，彰显行业地位。从新能源到军工航天，阿特布瑞以技术为盾，以服务为锚，与万千精英企业携手共赢，匠心造，质可靠。阿特布瑞布局全球化市场，引领行业技术变革，以打造世界级品牌为使命，以科技之力铸就品质，以创新之心定义未来。我们与您同行，共赴制造新时代。